一根长达18米的巨型钻头从天而降，仅用短短几秒钟便攻破西安城厚达几百米的钢铁壁垒，随后更是一路向下，轻松摧毁人类基地最后一道防线。25万机械乌贼大军从钻楼内倾泻而入，负责守卫的机甲战士立刻严阵以待，将枪口对准这群有备而来的不速之客。然而在绝对力量面前，机甲与炮火也只是杯水车薪，战士们接二连三倒下。与此同时，被称为救世主的男人正风驰电掣赶往敌人的大本营头家，准备在世界毁灭前寻得一线生机。持续100年的战火真的能够得以平息吗？救世主尼奥在躲避机械乌贼追杀时，竟在危难之间觉醒与矩阵相媲美的力量，只轻轻一抬手，便将机械乌贼大军尽数歼灭。然而巨大的能量波动也令他当场晕厥，好在沙漠号飞船及时赶到，将其安全接回西安，但尼奥仍处于昏迷之中。而在病床的另一端，静静躺着从矩阵世界闯入现实世界的特工史密斯。二人如被命运捆绑的镜像，在昏迷中各自沉浮。与此同时，人类联军也收到最新消息，机械兵团将于20小时后攻到西安。众人听后当即大惊失色，迅速做出应对，准备随时开火攻击。不知过了多久，尼奥的意识在一个陌生而神秘的空间苏醒，引入眼帘的是一名可爱的小女孩。从对方口中，尼奥得知自己现在正身处一座火车站内。他下意识认为有回到矩阵世界，可女孩的父亲却解释道，这里是现实与矩阵相连的地方，由一个名为火车人的程序掌控。而眼前这一家3口同样是矩阵创造出来的程序，但按照残酷的规定，每个程序都必须拥有其存在的作用，否则将会被机器无情删除。而此刻，因为暂时无法为矩阵提供作用，他们的女儿正处在被删除的危险中。为了改变女儿的命运，夫妻俩找到最古老的程序之一梅罗文奇，为其提供大量利益与信息后，换取女儿进入矩阵世界的机会。并且男人还透露到，如果尼奥想要离开火车站，就必须通过梅罗文奇才能成功。而另一边，得知尼奥的意识被困火车站后，一名妇人找来现实世界的墨菲斯与崔尼蒂，请他们前去营救尼奥，否则的话，人类军团今后的路将异常艰难。原来这名妇人是先知程序的化身，她同梅罗文奇一样，是矩阵世界最古老的程序之一，拥有高度的智慧和预见能力，也是矩阵世界的创造者之一。但她与梅罗文奇却处于对立面，先知倾向于帮助救世主尼奥，而梅罗文奇则只想维护自己的权利和地位。为了能够尽快找到尼奥，先知派自己的保镖赛若夫随行，帮助墨菲斯等人进入交接处。随后他再次叮嘱道，梅罗文奇已经对他们发起人头悬赏，因此接下来的行动务必需小心谨慎。不久之后，在赛若夫的带领下，他们成功找到火车人的行踪，但对方极其的狡猾，3人刚接近时便立刻察觉不妙。只见他火速将正在行驶的列车紧急制停，随后在复杂的地下世界里疯狂逃窜。一番激烈的追逐过后，火车人瞅准时机，成功摆脱赛若夫等人的追击。与此同时，交接地带的火车终于姗姗来迟。尼奥见一家3口准备上车离开，便也帮忙提起行李，准备跟着他们混入列车。却不料刚走到登车口，便被火车人一眼认出，对方当即摆出盛气凌人的姿态，态度强硬地拒绝尼奥上车。原来火车人效忠于梅罗文奇，因此自然不允许尼奥离开交接地带。即便拥有媲美矩阵的超能力，可在这个由火车人掌控的灰色地带内，尼奥也只能眼睁睁看着列车离开。之后他试图靠自己走出火车站，可无论如何努力，最终都会返回最初的站台。就在尼奥一筹莫展之际，赛若夫3人已经来到梅罗文奇的领地，门口守卫态度傲慢地将他们拦下。然而狠话还没放完，便被3人不费吹灰之力制服。随后他们一路过关斩将，冲破层层守卫的阻拦，背靠着背在舞池内四处搜寻。却不料刚挪动几步，便被正在2楼喝酒的梅罗文奇逮个正着。
刹那间，一群壮汉将他们团团围住。意识到硬碰硬不是办法，三人识趣地放下手中武器，随后在壮汉的簇拥下来到2楼，见到了梅罗文奇以及他的妻子莫妮卡。对方早已知晓他们此行的目的，因此毫不留情嘲讽先知的不自量力。随后他目光狡黠地向三人抛出交易，只要交出先知的双眼，自己便承诺释放尼奥。听闻此言，尼奥的女友崔妮蒂顿时怒火中烧，二话不说向身旁的敌人发起进攻。紧接着赛若弗与墨菲斯也同时出手，与蜂拥而上的打手们混战在一起。尽管以少敌多，但崔妮蒂动作敏捷迅猛，眨眼间便夺过敌人的手枪。冰冷的枪口抵住梅罗文奇的额头，整个宴会厅的空气仿佛瞬间凝固。剑拔弩张的氛围中，莫妮卡从崔妮蒂决绝神态中读懂了陷入热恋中的女人甘愿为爱人赴死的疯狂。于是迫于死亡威胁，梅罗文奇只能不甘心地命令火车人放开对救世主尼奥的禁锢。然而重获自由后，尼奥并未选择回到现实世界，而是准备去见先知。原来自从他成为救世主后，心中的谜团便日益增多，于是怀揣着满心的疑问，尼奥如同迷途的旅人急切寻访先知。可对方却并未正面回答，只是模棱两可地回复道：等到时机成熟，答案便会自然而然揭晓。无奈之下，尼奥只能退而求其次，询问对方为何自己可以仅靠意念摧毁现实中的机械乌贼大军，并且为何能够不依赖脑机接口，直接进入矩阵与现实的交界之地。这次先知并未隐瞒，他向尼奥揭示了部分秘密。作为救世主，他拥有超脱世界规则束缚的非凡力量。紧接着，先知揭开了尼奥的真实身份。尼奥诞生于机器世界源代码之地，是人类与某种强大控制程序奇妙融合的产物。从设计之初，尼奥便被赋予特殊使命，那就是深入体验人类的各种情感，并以此为契机，帮助矩阵完成艰巨的升级任务。然而在前作中，尼奥的选择与其他5位救世主截然不同。当面临抉择时，他没有像其他人那样将重要代码送回核心系统重启矩阵，而是毅然决然地选择拯救自己心爱之人。正是这一选择，让矩阵系统将尼奥视为失控程序。在矩阵设计界的规则里，失控程序只有2种命运，要么被无情删除，要么被放逐到未知之地。并且此刻危机已然降临，那个曾经的特工史密斯如今已变异成为超级病毒般恐怖的存在。想要解决危机，唯有依靠尼奥。先知神色认真地提示他，前往现实世界的机器核心，那里或许藏着扭转乾坤的方法。话音刚落，尼奥便毫不犹豫地返回现实世界。与此同时，赛若弗正根据先知的指示，护送刚从交接地带来到矩阵的小女孩离开已经不再安全的公寓楼。可却没想到，他们刚准备下楼，便遭遇前来追捕小女孩的史密斯。危急时刻，赛若弗只能带着小女孩躲进一间空房子，但最终还是被史密斯找到。处理完2人后，史密斯带着手下来到先知家中，却不料对方早已预知他的到来。通过简单的对话，先知得知小女孩已被其同化。You are a bastard. You would know, Mom. 深知自己已经无力回天，先知从容不迫地选择赴死。紧接着，史密斯再次施展同化之术，先知在这股强大的力量面前也难以抵抗，最终被同化陷入了黑暗之中。可万没想到，被同化的先知竟然取代史密斯，成为他们之中最强大的那一个。而在现实世界中，幸存者基地正齐聚一堂，商议之后的作战计划。此时距离机械大军攻破西安已不足12小时，指挥官认为不能坐以待毙，必须现在就要行动起来，为保卫西安城进行部署。就这样，城内居民与士兵纷纷出动，为保卫家园尽自己的一份力量。另一边，外出执行任务的船长们齐聚一堂，商量接下来的反攻计划。由于西安城此时正遭受围困，于是经过一番商议后，众人一致决定回防高地，与西安城内的民众共存亡。然而想要安全回城并不容易。这时有人提出，可以利用一条尘封已久且鲜为人知的机械管道潜入城中。话音刚落，尼奥便走了进来，他二话不说，直接提出兵分2路的计划。一艘飞船载众人驰援西安，另一艘则由他独自驾驶，直捣机器王国核心，寻找创世者，或许能找到解决危机的关键。然而这个提议却遭到众人反对，因为在此之前，从未有能够接近机器王国100里以内。可面对众人质疑的什么呢？尼奥却始终不为所动。这时奈奥比船长突然开口，表示可以将自己的飞船借给他。就这样，尼奥不顾总舰长的阻拦，毅然决然登上奈奥比的飞船。
可他刚准备离开，女友崔妮蒂也进入到飞船内，准备与其共同面对危机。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在之前的任务中，史密斯早已利用人类的意识侵占了一位名叫贝恩的船员身体。他趁人不备杀掉了总舰上的医生，随后悄悄潜伏进尼奥的飞船，并且趁二人放松警惕时劫持了崔妮蒂，以威胁尼奥。史密斯的恐怖程度已经超乎人类想象，为了女友的生命安全，尼奥只能乖乖放下枪，并要求退后背对他们。见尼奥暂时构不成威胁，失控的贝恩立刻将崔妮蒂扔进下层船舱，随后迅速冲上前拿起地上的武器。尽管尼奥反应迅速，立刻转身与其争夺起来，但终究是的先手被打倒在地。听到对方称呼自己为安德森先生，尼奥瞬间不可置信地瞪大双眼。此时他终于意识到，眼前的人竟然是史密斯的分身，那个曾经困于矩阵的程序，此刻竟然能够突破维度枷锁，轻而易举进入到现实世界。二人在狭小的船舱内展开激烈搏斗。起初尼奥压根不是史密斯的对手，被对方按着狂揍一通。不过好在他抓住破绽，成功反击，但却遭遇对方偷袭，双眼被炽热的电流灼伤，整个世界瞬间陷入黑暗之中。可正如先知先前所言，救世主的能力远远不局限于矩阵，因此就在史密斯以为胜券在握时，却没想到失去视力的尼奥依旧能洞察本质，仿佛开了透视眼一般，精准捕捉到史密斯的一举一动，轻松击杀眼前这个被控制的傀儡。而另一边，距离25万机械乌贼攻破西安城仅剩22分钟，城内弥漫着紧张的气息，所有人都已经严阵以待，下定决心准备与西安共存亡。在总指挥的带领下，战士们迅速穿戴好机械战甲，如铜墙铁壁般在西安最顶层集合。其他伞兵则潜伏在隧道中，随时等待出击的命令。与此同时，墨菲斯与其他船员正驾驶飞船，在黑暗的机械管道中小心翼翼穿行。眼看即将接近西安城，意外却突然发生，飞船底盘不慎刮蹭到管道凸起处，金属摩擦的刺耳声响瞬间惊动蛰伏在此的机械乌贼，众人顿时大惊失色。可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乌贼军团便如潮水般向他们涌来。驾驶员见状连忙将飞船加速，其他人则各就各位，随时准备集火反击。好在经过一番全力冲刺，他们暂时摆脱机械乌贼的追击。可追兵源源不断，压根不肯善罢甘休，在猛烈的火力冲击下，飞船的控制系统岌岌可危。更糟糕的是，这群机械乌贼十分狡猾，竟然直接破坏了飞船的无线电。几乎同一时间，西安城顶层传来震耳欲聋的爆裂声，巨钻如恶魔的獠牙硬生生将坚固的防护层撕破，密密麻麻的机械乌贼蜂拥而入。机甲战士们见状连忙举起武器，枪口喷吐出的火舌与机械乌贼发射的能量束交织成一张死亡的光芒。然而尽管战士们组成严密的防御阵型，但却仍有漏网之鱼突破防线。巨大的钻头缓缓立起，准备向人类居住区发起更致命的攻击。游击队员们试图用火箭筒偷袭，不料竟被游走在钻头边的机械乌贼尽数阻挡。尽管人类基地已经祭出最强火力，但依旧无法阻止机械乌贼大军的疯狂进攻。很快，指挥室便被轻松攻破，众人只能慌不择路，四散而逃。指挥官当即大发雷霆，质问敢死队为何不前来支援。另一边，手握火箭筒的2名士兵已经趁乱找好藏身的位置，随后看准角度发射出火箭炮，成功将正坐的钻头打落。可还没等众人松一口气，新的钻头便从天而降。机甲战士们也在激烈交火中接连倒下，人类用血肉筑起的防线摇摇欲坠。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2名炮手不顾自身挺身而出，他们小心翼翼地在管道中穿梭，随后利用视野盲区再度对准目标发射2枚火箭炮。但遗憾的是，炮弹再次被机械乌贼拦住。
他们的行踪也彻底暴露了，数十只乌贼瞬间袭来，二人慌忙的在管道中四处躲避，可最终仅一人顺利逃进防空洞，另一人被触手缠住当场死亡。没过多久，西安城的最后防线也被突破，尽管机甲战士以及炮塔拼尽全力，但在庞大的乌贼大军面前，所有的重火力都显得杯水车薪。如今西安城已经危在旦夕。就在这时，指挥部突然接收到一个陌生信号，经过检测确认是墨菲斯的飞船正向人类基地飞驰而来，众人心中立即涌现一丝希望，因为在那架飞船上装载着人类仅剩的电磁脉冲武器，它能瞬间摧毁所有电子机械，让机械乌贼大军全部瘫痪，但同时也会让飞船以及所有连接矩阵的设备毁于一旦。可事到如今，这已经是唯一的办法。然而当飞船终于接近西安大门时，基地内的机械乌贼同样接收到门外同伴的信号，他们直接绕过人类的机甲军团，一拥而上，将大门死死封锁。司令员见状心急如焚，立即呼叫离大门最近的总指挥，命其打断紧急开门的链条。然而此时总指挥已经孤军奋战许久，子弹也即将消耗殆尽。新兵卡尔察觉到后，立刻在步兵掩护下冲到近前，帮助机甲成功装填弹药。可尽管总指挥拼尽全力，但最终还是独木难支，被机械乌贼大军发起的冲撞彻底撕碎，惨烈的场面触目惊心。临终前，总指挥命令身旁新兵卡人驾驶自己机甲前去打开大门，让墨菲斯等人能够顺利回到基地。卡尔今后只能成其一致，穿上机甲笨拙地朝大门走去，但很快便被一群机械乌贼拦住去路。好在他及时反应，扣动扳机，将眼前的障碍全部清除。可万万没想到的是，一只机械乌贼正在头顶虎视眈眈，并在卡尔即将开启大门时，瞬间将他扑倒在地。生死攸关之际，那名死里逃生的女炮兵突然出现，两炮将机械乌贼击杀。最终在二人的共同努力下，西安城大门成功开启，墨菲斯的飞船也如同流星般急速撞破大门，冲进基地。与此同时，飞船上的电磁脉冲装置也第一时间启动，一道耀眼的光芒闪过，所有机械乌贼瞬间失去动力，坠落地面。基地内的众人顿时振臂欢呼。然而危机并未真正解除，西安城防御系统在电磁脉冲的冲击下已经彻底失效。就在众人试图封堵大门时，新一波乌贼大军已经冲了进来，准备继续向西安城发起致命攻击。更可怕的是，有些机械乌贼甚至不惜牺牲自己为巨钻充能。见此情景，总司令立刻眉头紧皱，最终无奈下达引爆地面炸弹的命令，试图以此拖延机械乌贼的进攻节奏。这是他们所能做的最后努力。接下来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尼奥身上，可万万没想到，新一批敌军虽然已经攻入西安，但却始终未发起进攻，而是游荡在空中按兵不动，似乎在等待着什么指令。另一边，尼奥和崔尼蒂正驾驶着飞船向着机械王国的核心不断挺进。不久后，眼前出现一座规模庞大的人类大楼，那便是机械王国的核心领域。尽管已经失去视力，但尼奥依旧能感知到眼前的事物，于是他提醒崔尼蒂沿着右手边的电缆继续前进，那是进入核心的最佳路线。然而刚行驶一段距离，飞船便不小心惊动远处的巨型机械怪兽，紧接着数不清的机械乌贼从他们的身体涌出，如黑色的箭雨般向飞船袭来。然而此时尼奥已经学会引用自己的能力，只见他只是轻轻一抬手，前方的乌贼大军便瞬间发生爆炸，飞船火光中急速前行，试图直接冲到机械王国核心。可机械乌贼的数量实在太多，并且集中攻击飞船的动力系统，二人逐渐有些招架不住。在这危急时刻，崔尼蒂果断将飞船拉升。随着高度不断上升，机械乌贼很快便因无法适应高空环境，失去动力从高空陨落，而飞船则继续爬升，穿过云层。下一秒，久违的阳光与蓝天出现在眼前。看着这美丽的景象，崔尼蒂不由自主地发出一声惊叹。然而还没等他欣赏够美景，飞船便也突然失去动力，以令人心悸的速度向下坠落，随后一头扎进机械王国核心。双目失明的尼奥本以为他们已经平安降落，却不料在下降过程中，崔尼蒂躲避不及，被一根钢筋穿透身体，当场死亡。尼奥跪在爱人身旁，悲痛如汹涌的潮水将他淹没。这一刻，所有的犹豫与牵挂都被抛诸脑后，他的心中只剩一个信念：
那就是进入机内机器核心，与机器和大地进行生死谈判，终结这场灾难，拯救西安。不知过了多久，尼奥终于穿过错综复杂的机械回廊，成功来到机器王国的核心地带。在闪烁的幽蓝色光芒中，一颗形似巨型海胆的人形核心悬浮半空，这便是传说中的机械大地，整个机器世界的意志之源。感受到它的存在后，尼奥强压下内心的波澜，随后坚定地开始与其进行谈判。他表示，史密斯已经突破了矩阵的束缚，成为不受控制的变异存在。如果放任其继续作乱，不久后矩阵就会彻底沦陷，整个机器王国乃至世界都将被它吞噬。因此，尼奥提议道，只要机械大帝愿意提供帮助，自己将进入矩阵消灭史密斯。条件是希望大战结束后，人类与机器能达成和平共处的协议。却不料，机器大帝竟然当场拒绝。因为在他的计算下，史密斯根本不可战胜，但尼奥却不肯放弃，坚称自己一定能打败对方。于是机械大帝继续精密演算，却没想到结果似乎真的有所改变。下一秒，他伸出金属触须，将链接管道接入尼奥的后脑，将他的意识送入矩阵世界。一场关乎人类与机器命运的终极对决即将拉开帷幕。与此同时，矩阵内部早已被史密斯彻底占领，几乎所有程序都已经被其同化。顶着和他一模一样的脸庞，当尼奥的身影出现后，所有被同化的程序都露出凶狠的表情，仿佛要将其撕成碎片。两人话不投机半句多，话音未落，战斗便已然爆发。一番激烈的近视肉搏后，势均力敌的二人各打50大板，在剧烈的冲击下飞了出去。恼羞成怒的史密斯立刻从水中站起身，气势汹汹地朝着尼奥飞去。这是3部曲中最经典的战斗场面之一，两人在电闪雷鸣的雨天，一路从地面打到天上，互不相让地缠斗在一起，最终直接撞破墙壁，在狭小的空间内继续打得不可开交。被尼奥一脚踹飞后，史密斯顿时恼羞成怒，于是他面露狰狞地挥起拳头，加足马力向对方急冲而去。两人爆发出的能量冲击，在街道上掀起巨型水花。巨大的冲击力下，尼奥几乎晕厥过去。史密斯见状，立刻乘胜追击，抱着他狠狠砸向地面。本以为一切已经尘埃落定，可万万没想到，伤痕累累的尼奥再度艰难地站起身。史密斯被他眼中的信念激怒，忍不住发出癫狂的质问。他无法理解眼前这个男人为何总能在绝对劣势下反复站起。这种超越物理法则的坚韧打破了他对程序与生命的认知。可尼奥只是平静地回复道：“这一切都是他自己的选择。”这番话令不可一世的史密斯彻底破防，盛怒之下，他直接冲上前，再次与尼奥展开激烈厮杀。然而这一次，失去理智的史密斯破绽百出，被尼奥抓住机会一拳轰飞。可还没等他松口气，史密斯便冲破桎梏，破墙而出，飞身将其扑倒在地，随后一拳将身受重伤的尼奥击晕。却不料此时，史密斯的大脑不知为何竟陷入混乱。身为程序的他已然处于崩溃边缘，他不可置信地看着再次起身的尼奥，下意识将手刺进对方胸膛，随后疯狂将自己的代码注入其中。很快尼奥便被其彻底同化。难道即便用无数人的生命为代价，人类依旧无法取得胜利吗？而另一边，连接尼奥的机械装置发出刺耳的警报，紧接着机械大帝的核心系统急速运转，数不清的数据流在海胆状外壳上疯狂跃动。等到能量到达顶峰之时，矩阵内被同化的尼奥也轰然炸裂。史密斯的狞笑瞬间凝固，耀眼的白光中，他看着自己的无数分身如同破碎镜像，在数字洪流中片片崩解。紧接着史密斯也彻底消散。原来早在进入矩阵之前，机械大帝便向尼奥体内输入一段致命代码，一旦史密斯选择同化对方，那段代码便会成为摧毁他的终极武器。与此同时，西安城上空的机械乌贼大军似乎收到了来自核心的指令，集体调转方向撤回机器王国。此时废墟中的幸存者们也意识到，那个承载着人类希望的男人用自己的生命完成了这场不可能的博弈。
这场持续几百年的战争终于在此刻画上句点。至此，影片完结。作为《黑客帝国》系列的终章，本片不仅延续了前作的视觉震撼，还为整个系列的宏大叙事画上句号。人类与机器达成和解，这并非简单的胜利或失败，而是对双方关系的一种重新定义，也意味着二者之间并非绝对的敌对，而是可以通过理解和协商找到共存之道。除此之外，主角牺牲换来了的暂时和平，也留给观众无限遐想空间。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看一下原片《黑客帝国3》。如果喜欢这期视频，不妨点赞、评论、加订阅，更多精彩影片，让我们下期再见。